你真的怀孕了？不用你管，你就先帮我把齐月处理掉，绝对不能让方齐月把孩子留下来。同公司的女生，该不会是方齐月吧？这个 ID 注册人是于慧璇。从现在开始，公司会跟你解释。没想到居然就在这个时候找到真正的凶手了。居然这样对我！放开我！如果你不去说的话，就把所有的录音公布出去。如果再让特搜队调查下去，对 KY 会很不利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到10点，中天娱乐台，台湾 X 档案。